大家好，这里是手指管家。那么现在很多人呢都会希望去选购一些吸尘器产品，但是呢，选购吸尘器呢，我们要考虑的地方有非常多，比如说像参数啊，比如说像它的一些售后，以及它的一个品牌的一个影响力。那么今天呢，我们也不讲多，我们给大家盘点一下吸尘器行业的10大品牌，然后呢跟大家一一分析。那么这些品牌呢，哪一些更值得我们去选择？然后它们的优缺点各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吧。首先呢，我们要对这些吸尘器品牌呢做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分类。那么在目前的中国吸尘器市场呢，厂商主要可以被分为3类。第一类呢是传统的这些专业吸尘器厂商，第二类呢则是一些传统的一些家电品牌、跨行业涉足吸尘器，然后第三类呢则是一些互联网的一些网红品牌。那么他们3类呢都各有自己的一个优点。像第一种专业吸尘器厂商呢，我们可以盘点过来，比如说像莱克。好像小狗以及像戴森这一些的，当然戴森它也有做一些吹风机那些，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话，他们在吸尘器这个领域呢是有足够深厚的积淀的。那么你看像小狗吸尘器这样的一个牌子，它就经常的会说自己的专业做吸尘器21年这个 slogan， 就是一直在大家摆谱子，告诉大家啊，我的这样的一个历史是多么的悠久，足以证明我的技术积淀是有多么的丰富。那么他们的优势呢，也就是技术积淀比较的深厚。当然缺点也非常明显，像他们这些厂商在行业内呢深耕的时间比较久，有的时候呢他往往没有办法说一时间呢去掉头来去对消费者的一个使用习惯做一个非常快速的一个跟进。那么这也导致他们在市场上呢有的时候会遇到一些比较尴尬的一些局面。那么比如说像他们的一个市场策略跟现阶段的一个市场趋势不对等，那么经常会出现这样的一个问题。那么我们接下来要讲的第2类呢，就是传统的一些家电厂商。那么这些家电厂商呢，他们凭借自己在售后渠道啊，然后以及供应链这方面的一系列趋势呢，去对吸尘器这个行业进行这样的一个参与。然后他们的也因为上面的一些条件呢，所以他们的整个成本呢也能做到更加的低。那么给消费者的一个价格门槛呢，有更加的比较容易接受。但是相比较之下呢，他们这些厂商呢，在技术实力上面呢就要差一些。那么使用起来的话呢，也可能会遇到一些硬伤之类的问题。那么像第3种呢，就是像追觅啊、瑞米，然后以及小米这一些互联网网红品牌。那么他们可以依托自己大数据分析上的一些优势呢，去快速的锁定用户的痛点，然后呢，并进行这样的一个小步快跑的产品迭代。在宣发上面呢，也会更加符合年轻人以及一些其他用户的一些胃口，更好的会打开市场局面一点。所以他们很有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局面，就是他们一经出世就会立刻吸引市场上的一个目光。那我们经常也会看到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呢，像他们这些厂商，同样和一些传统的家电品牌一样，就是在吸尘器这个领域呢，它毕竟是一个还是有一些门槛的。那他们直接就这样入场呢，虽然有一些技术是可以买来，但是还有一些经验这些的是需要时间去积累的。那么短时间下来呢，这个之间的这种用户差距呢是没有办法一下子这么快弥补上来的。那么接下来呢，我就把市场上的一些主流的一些品牌给大家介绍了一下。但是我们也要注意，像刚才说的呢，是一些一般的情况。那么市场上呢，还是会有一些特殊的情况，然后呢，会做出一些兼具以上优势的一些产品。比如说像手指管家，然后他呢，首先团队就是非常的有经验，就是从各大吸尘器领域的人才，然后他们聚集起来去创立了这样的一家公司。那么整个产品呢，它也是抛弃了传统那些吸尘器比参数的这样的一个无脑竞争，然后呢，去针对中国消费者的使用习惯去做更进一步的针对。那么整个使用起来呢，也是比较贴合当下中国年轻人的一个使用的情况。那么如果你对手指管家产品感兴趣呢，可以去各大社交媒体以及百度上面搜索，直接搜索手指管家就可以了，然后了解更多相关的一些情况。那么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下次再见。